刚才去快递遇见这个了，网红冰棍儿，据说这个是好吃的，让人想嘎儿。我看看有多好吃。好，没吃过冰棍儿吧？都是特别普通的一种冰棍儿，真的很普通，15块钱这一盒，都给我买5根巧乐兹了，我感觉还是巧乐兹好吃，还没我那个东北大板好吃呢。就是外边有点牛奶，里边巧克力，但是真不至于说好吃到想啊。我感觉魔巧啊，然后巧乐兹呀，都比它好吃，真的。魔巧、巧乐兹、中街大果、东北大板都比它好吃。为啥就能传到它是网红？那么好吃，那么纳闷儿。我都吃了7个了，还是感觉不出来它有多好吃。我都做好了特别好吃的哇的准备了，结果就还好吧。